美国画眼线的副总统万斯在4月20号访问老教皇方济各之后，4月21号携印度裔夫人又访问了印度，之后就发生了21世纪以来最大规模的空战。以后估计各国领导人见万斯都得掂量掂量了。对哈，这可真不是开玩笑啊！很多大佬对未知力量其实都很敬畏的，且不说是一些迷信的领导人啊，就是富豪们估计也得掂量掂量。这万斯还真是存在感最强的美国副总统啊！不过这次空战却给中国的军事力量做了空前的价值上百亿美金的广告啊！有人说中国的国印，你看这不又来了？昨天中美贸易谈判也传来了超预期的好消息。总之最近中国大陆还真是顺风顺水，而巴基斯坦因为装备了中国战机和导弹，巴基斯坦大获全胜，毫发未损。Because we can give you confirm that, Alhamdulillah, there been not till now a single combat casualty of any soldier on the Pakistani side. 可谓一雪前耻。这个前耻我后面会讲讲哈。当年巴基斯坦买美国武器期间和印度交战时吃了亏。所以现在网上也就流出了不少巴基斯坦民间感谢中国人的视频。那个计时器太牛了，太牛了！谢谢中国的叔叔阿姨。好在现在印巴双方已经快速达成停火，战争没有进一步扩散，双方是既克制又聪明，战争它就没有赢家，不仅是生命的逝去，还会导致一些独裁国家领导人的政变下台，所以双方都有非常强烈的停火意愿啊。那巴基斯坦军方发言人就说巴基斯坦本来可以击落超过10架印度战机的，但我们保持了最大的克制，因此只击落了5架。其实我相信他这话说的绝对是真话，因为你想他们这次空战战绩是5-0，技术上遥遥领先的话，既然是5-0，就可以打他10-0。所以巴基斯坦这一方显然是不想把事情闹大，现在他们是又庆祝胜利，又是在全球范围内给中国的军售免费做广告。谢里夫总统5月10号在全国的电视讲话中就第一个就感谢了中国啊，接着他就提到了什么沙特呀、阿联酋、土耳其、卡塔尔、英国等一些所谓的他的友好国家在停火努力中发挥了重要作用。美国总统川普也被单独列出来感谢，就感谢他的真诚作用。咱得说这次川普是真的立功了为了和平确实做出了实质性的努力，然后也有成果。刚才就有提到嘛，就是网上也流传了多个巴基斯坦民间对中国游客表达友好和感激的视频。当然了，这也不要沾沾自喜这不是一个普遍现象，因为其实我看了更多的吐槽，就是巴基斯坦老铁对这些中国人不是那么友好的一些内容。反观印度又是封禁网络平台账号，又是怼天怼地，连美国媒体也被印度媒体给骂了。就5月11号，印度媒体《欧亚时报》就发表了一篇文章，这标题就是为何美国媒体庆祝印度空军战机的坠毁。其实美国倒不是要庆祝这个印军的战败，而是有机会去能踩一踩法国的阵风战机因为他们是军售的竞争对手。英国也是同理5月10号，《每日电讯报》就大标题说巴基斯坦空军无可争议的天空之王。这阴阳法国的事儿，英国向来是不遗余力的。印度空军惨败，主要就是坑了法国的武器军售，还有俄罗斯的军工以色列军工也连带被坑算是坑出了国际武器市场一片新天地。本期重点聊聊世界军售市场即将发生的重大变化。中国制造经过几十年的发展，已经得到了世界的普遍认可尤其是近10年，口碑是越来越好。从原来的低质低价，现在是低价，但质量已经中等偏上，甚至在新能源车无人机、电子设备等领域，已经逐步树立起了高端形象。而且现在中国的各种小商品，你看都在通过阿里申银Temu 这些低价互联网平台进入全球市场。就是我也买了不少东西比如工具类的，还有一些什么电子的小设备。
这个东西它已经不是说低价的问题啊，而是你在别的国家你就买不到的问题。比如我前段时间就买了几个可以发光的这种防风羽毛球啊，只看到中国的互联网平台上是有卖的哈，而且质量还真的不错，我们打了1个月了，球都还没有坏。对，而且价格它关键是便宜到令人发指啊，性价比实在是太高了。那中国民用工业品的制造能力虽然强大，但是武器水平一直很神秘，也没有得到过这个实战的检验。中国现在每年的军费预算10年间这总额翻了近1倍，年均增速保持在6%到8%左右。从8000多亿人民币，现在增长到了现在的1.6万亿人民币左右。由于中国的制造能力本来就很强大，中国的这些军工企业啊，基本又都是国企，所以这个武器成本的性价比是极高的。所以啊，你看同样的军备预算啊，提供的这个武器规模和西方发达国家预算一样的金额的话，那我相信中国提供的武器规模要大得多。所以现在即便中国的军费预算只是美国的1/5左右，但是实际的效果呀，未必比美国低多少。中国现在是毫无争议的世界第2大军事强国，以前呢只能说是纸面意义上的，现在经过和这个印巴空战的一个实战检验，应该没有人怀疑这个世界第2的含金量了。这也势必会对世界的军售市场产生巨大影响。上一次比较大规模的空战也是发生在印度和巴基斯坦之间，被称为印巴卡捷尔战争。这次战争巴基斯坦它是吃亏的。1999年5月到7月间，印度和巴基斯坦还是在这次的冲突的克什米尔地区爆发了武装冲突，具体地点啊是那个卡捷尔地区。这个战争呢，就是以陆战为主，伴随着空战和空中的一些支援行动。空战规模大概就是数十架的战机参与了战斗啊。那这次呢，其实是150架战机参与了战斗，所以上一次规模比这次还要小一点。那上一次的卡捷尔战争，印度就有苏30、米格和巴方的 F-16战斗机进行对抗。巴基斯坦啊是全球最早购买 F-16的国家之一啊。那个时候中国的战斗机的技术还没有那么先进啊，它没有从中国购买。1981年的时候，巴基斯坦和美国就签订了一份采购协议，购买 F-16战斗机。1983年接收了40架战机，一直到1999年发生战争，这批战机的型号也算比较老了。所以当时啊，这批战机以防空戒备为主，没有发动真正的系统性的空袭。那印度啊，在空战和整体战争中就占据了明显的上风，并且通过空地一体化的作战，所以印度在那次冲突中就占据了上风。印度空军就成功提供了火力支援，摧毁了多处巴基斯坦的高地阵地。幻影2000的远程打击在中后期还发挥了关键作用，印度最终收复了几乎全部被占领的高地，取得了全面的胜利。这次战后还直接导致了巴基斯坦内部政治震荡，总统穆沙拉夫政变之后啊就上台了啊。所以这次巴基斯坦的领导层也应该踏实了。他们肯定非常兴奋，而且现在都强压着那种兴奋劲儿。这次他们算是大出了一口气，而且关键是他们购买这个武器性价比太高了。国际军火市场其实它是一个小圈子哈，在这个小圈子之外，你如果进行私人交易，那就是黑市，抓到了是要制裁判刑的啊。那有部电影就是奥斯卡影帝尼古拉斯凯奇主演的《战争之王》，凯奇饰演的这个乌克兰移民到了美国之后，他对前途非常的迷茫。他作为新移民，他不知道该干什么。那在前苏联解体之后，他就回到了乌克兰，就买通曾经担任过前苏联高级将领的舅舅，然后走私出卖堆积如山的前苏联的武器，然后就发家的这么一个故事啊。他不仅赚到了钱，而且后来还获得了政治势力的一个支持，可谓是军火版的《绝命毒师》。这部影片的质量很高，大家推荐一看啊。但是这个小圈子啊，时间长了，人们的思维它就会固化。比如法国的阵风啊，一直是很多国家的空军装备的首选产品。印度就用2亿多美元这样的价格啊，去买了这个天价的法国阵风。36架阵风之前呢，一直就是印度空军的精神支柱。那现在跟巴基斯坦打了一架之后啊，可谓是原形暴露。如果是再打的话，那估计只敢远远的躲着了。那巴基斯坦空军配备的中国产的歼10战斗机，它已经不是原来的那个初始版本了哈，它搭载了升级的有源相控阵雷达、综合电子对抗系统，包括雷达告警器啊、主动干扰设备啊，就能率先发现并且锁定印度战机，为超视距导弹能够提供稳定的中远程打击环境提供火控支持。巴基斯坦军方配备的中国产的远程空对空导弹系统，射程高达200到300公里，也远超了印度现役导弹的800到110公里。歼10作为中国的上一代机型，它虽然不是隐身机，但歼10呢靠感知力加武器加电子战形成了一个体系优势，所以它就制衡并且超越了印军的主力机型总之啊，印度的精神支柱现在是崩塌了，法国军工的牌子也被砸了。
现在法国最先进的是不是也没有卖给印度啊？是不是印度买的其实是法国相对落后的机型？为什么这次法国阵风机型被冷嘲热讽？其实问题关键还就在这儿。法国的阵风它属于4.5代机型，也就是俗称的4代半。中国的机型和西方国家的机型对比是中国的3代机对应西方的4代机，而歼十是中国的3代机，也就是说巴基斯坦的歼十是对应着法国的4代机。阵风呢是4.5代，也就是说定位上要高于中国的歼十，但是居然在中国的歼十面前如此不堪一击，这就出乎了全球的预料。估计中国大陆也是非常出乎意料的。你看我的上一代机型居然也这么强大吗？而且现在法国的5代机正在研发过程中，也就是说现在的阵风就是法国现在最先进的机型，是印度在2016年买的，首批交付是2019年，那2022年就完成了全部的36架的交付。法国空军现在人家自己装备的是阵风 F4 版本，肯定比现在印度装备的会先进一些，但也不会达到5代机的水准都是阵风战机。反观你看卖给巴基斯坦空军的武器装备来源国，根据斯德哥尔摩国际和平研究所的一个数据主要现在就是中国2020年到2024年间，伊斯兰堡81%的进口武器来自中国的供应商，这些武器包括先进的战斗机雷达防空系统，还有精确的制导导弹。其实原本一直到2010年，美国其实一直是巴基斯坦的主要的防务合作伙伴，但情况后来就发生了变化。就美国对巴基斯坦支持阿富汗的塔利班、窝藏哈卡尼网络，以及对他扶植的一些跨境袭击组织不加约束，就越来越不满。所以2016年的时候，华盛顿就停止了对巴基斯坦的这个武器销售，而中国就填补了这个空白，加塞了。对，从这个角度来说，就是美国帮助了中国军售的忙，而更在9年之后放大了这一效应，现在形成了巨大的广告效应。巴基斯坦购买中国歼十火鸟数量是25架，造价10亿到15亿美元，2021年交付，2022年投入使用，平均下来买中国歼十战斗机的价格只有不到5000万美元。就是这5000万美元的战斗机，用电子干扰加发射导弹击落了3架2亿多美元的法国阵风战斗机，而且巴基斯坦这方几乎是毫发无损，这就是战机之间的降维打击。就像科幻小说《三体》描述的，就3体人发过来一个水滴，瞬间就将人类的上千架航空战舰各个击破，毫无还手之力，无一幸免。所以片头的巴基斯坦说他本来可以击落10架，只是自己克制了，真不是夸张那高科技之间的较量就已经完全不是冷兵器时代。冷兵器时代你可以靠着勇气人数，另一方就算再厉害，但这一方呢也能对对方造成杀伤让对方付出一定的代价。但现代战争显然它就不是一个概念，技术落后过大，那就完全就没有任何招架之力现在中国的军事工业能力首次得到了战场上实战的一个验证以成飞集团为代表的中国军工的股票现在就是连续涨停，再现电影《哪吒2》爆火之后光线传媒的上涨奇迹。对，虽然中国经济现在还没有走出困境，失业率仍然高企，但是不得不说，中国的科技和制造能力在沉淀了这么多年之后在很多领域就是突然一下就会爆发一下。先是新能源车年初呢又是 DeepSeek 人工智能，之后就是活蹦乱跳的语数机器人是吧？现在武器系统又震惊了世界，确实是厚积薄发，实在难以想象，如果能够持续坚持原来邓小平的方向，持续做好市场经济改革开放，少一些董小姐事件这样的学阀事件能发挥中国10几亿人口的聪明智慧这个劲儿如果持续发力，在中国庞大成熟的工程师队伍基础之上，中国未来得多强大无法想象。所以如果你现在是决策者现在有一个价值100亿美元的广告给你打出来了，然后现在国内经济又下行，然后又一直在增加军备，现在还有人免费帮你试用武器这个实战效果，那你会如何决策？那肯定是加大军工力度的工厂力度那现在相当于军工领域掉下来一块大馅饼大蛋糕，肯定就会开足马力去抢占世界上的军火市场。现在全球各国也都看明白了，以前说是论性价比没有人抵得上中国，现在先进性方面中国也是数一数二的，那还犹豫啥？而且一些政府在军队方面的采购，你如果不重点考虑中国，都有可能引发质疑你看我举个例子，就是以前你比如在华为崛起之前，采购网络设备肯定是要采购美国思科的，因为美国思科就是世界上最先进的，当然也非常贵往往是像华为这样中兴这样的公司设备的几倍价格。那对于一些金融企业来说，数据就是生命线一定不能出问题如果一旦出了问题，一看用的是思科的设备，那用的已经是最好的了，所以领导也不会责备什么。
也不会说啊你这个采购决策出问题了。比如说如果你要是用便宜的国产的性价比高的，虽然你性价比高，但是一定会被追责，因为面对这个数据的生命线，你就得用最好的，哪怕它贵。这也是为啥你看印度它采购的就是当时的阵风所谓4.5代机，已经是法国最好的战斗机了。所以你看这次空战，它即便出了问题，当时的战斗机采购决策者应该也不会被追责呀，因为他当时选的已经是市面上最好的了，已经比巴基斯坦的3代机名义上先进了嘛。那现在已经证明了那中国的是又好又便宜。好，那你现在不去买中国的战斗机，将来一旦发生空战，如果出了问题，那就会承担非常大的责任。所以现在这也意味着对一些国家的决策来说，这已经不是说你想不想买中国战机的问题，而是不得不的问题。现在各国军售的排名，2022年的一个数据是美国排第一历年都是第一，40%的一个市场份额，高达1500亿美元。第二呢是俄罗斯16%，现在已经占比开始下滑了第三就是法国11%。第四是中国5.2%，主要的客户是像巴基斯坦非洲、中东的一些部分国家。眼巴前现在直接明确可以看到的是，中国未来必将在军售市场狠狠地切下一块大蛋糕，毫无疑问将会超过俄罗斯的16%，也就是说有着10%以上的增长。这也意味着将获得超过400亿美元以上的订单，而且大概率会向1000亿美元以上挺进。可以说世界军售的格局将会在未来10年内发生巨变。本期就讲完了，下期我会分析一下印巴这次空战对未来中国的外交政策以及台海局势的潜在影响。